今天来搞个经典的轮子10百孔斯泰拉，有需要保养维修、轴承升级的联系。成色非常不错，经典就是有质感。老轮子，10款的斯泰拉，百孔斯泰拉，顺滑度还是很好的，不过摇臂间隙有一点严重。维修保养完成，顺滑、静音，摇臂间隙解决了，摇轮细腻，没有松散感，也没有什么杂音。然后更换下来6颗轴承，麻花2颗，握腕2颗，左右侧盖2颗。这些轴承都是品质很高的，有10几年的轴承，一点锈都没有。老一代的禧玛诺都是用到这种黑轴承，外面有一层那个镀层的，很好这种，但是有杂音没办法。不能用了。可惜了。路钓有渔获多多，上个关注。